0，凯云陪你守护全家再升级。观众朋友，你一定有这样的经验，酷酷扫。冬天酷酷扫比较正常哦，它可能是跟感冒有关的。不过如果夏天酷酷扫扫每天，这麻烦的就多哎。有个高中生呢，他是在暑期辅导的时候，不知道什么原因一直咳，多严重呢？同学帮他记录一堂课他咳超过60次，一整天下来，有的时候咳得很猛的话呢，一个星期达到了上千次。当时大家都被吵之外，而且也很担心啊，想说会不会传染？尤其他不喜欢戴口罩，你看哦，这个飞沫这样喷2公尺远呢。如果再加上风一吹的话，或者是冷气，现在很多学校里面有冷气，不得了了，可能就会产生很多的问题。那么为什么我们会咳嗽？还有这个咳嗽从声音里头就可以分辨说你大概是什么样的咳嗽吗？我们今天有请专家来教大家。另外呢，还有夏天有很重要的3天哦，这3天你可以做些什么呢？我们今天也请到了专家来教你。首先呢，我们要请到的是亚大的附一耳鼻喉科主任陈亮宇主任。你好。基隆长庚江坤军医师。各位朋友大家好。安主公医院中医部部长张敬贤。大家好。护理师陈丽华。大家好。还有媒体人李建新。大家好。建新，你们家2个小朋友对不对？是我们。所以学校那种咳嗽，你就惊啊。哦，这惊！刚刚凯云在讲到说高中生的案例，我觉得小学生更怕，因为我们家是一对双胞胎，小1很容易被传染的一个阶段。然后所以说每次他们只要一咳，我真的会觉得很揪心。除了就是说会，就是说疼，咳在对，你会觉得说很痛在腹心以外，另外就是说因为都要请假，因为很容易传染，所以你就会觉得特别的麻烦。对。但是凯云，你知道吗？我会对咳嗽有一个阴影，是因为我自己的父亲，他的死因真的跟咳嗽有关系。他原本是到马来西亚去工作，然后原本他也去了好几次，也都很好。但有一年，他就说，他就一直那时候就打越洋电话回来说，他咳嗽咳了很久，3个月都没好。然后后来就真的紧急跟公司请假回来台湾去就诊，结果后来检查出来是心脏瓣膜破掉。那心脏瓣膜破掉，就立刻也去，那时候医术还没有那么发达，可是那时候就用铁片，就人工的那个心脏瓣膜的一个人工瓣膜去医了，那也好了，也康复了。但是3年过后，就发现说，他就有一天就忽然脑溢血，然后就整个脑中风大量出血就过世了。所以我不知道这是不是有直接的链接，但是就是说对于咳嗽，我就很有阴影，因为爸爸历经了这一段。对，其实大家都不太晓得为什么人会咳嗽，有2个地方啦，一个是脑有咳嗽的中枢，如果感受到咳嗽的讯息，它就会咳嗽。另外是周边的话，其实食道啊、肺啊、气管壁啊、胸壁都有一些咳嗽的受器。所以像我刚才讲，肺部也有一些咳嗽的受器。所以今天如果你父亲的心脏跟他常说心肺是在一起的，当你心脏特别是左心衰竭的时候，你的肺就会充血。一充血的时候就会扯到那个咳嗽的受器，所以你就会一直咳嗽。所以有很多老人家心脏不好的时候，有时候半夜的时候，他平躺睡觉的时候，他就会想咳嗽。其实我们这边都有很多的案例，因为大家都以为咳嗽就是肺部的毛病，都不会觉得是什么特别的毛病。因为之前我有一个那个阿嬷，他的媳妇来看乳房他是顺便跟他媳妇来的。我说怎么了？他就说他一咳嗽，最近都一直咳嗽，可不可以帮他照一张胸部 X 光？那我们当然没有问题。我说你咳嗽多久？他说咳嗽了快1个多月了，而且以前都没有最近就咳得很1个多月，而且他们在家里面都有很吃的什么川贝枇杷膏啊，药房买的药通通都已经吃，而且还是越咳越厉害。我就说我也很害怕他是肺炎感染我就说那阿嬷精神怎么样？他说阿嬷精神也是越来越差，所以走几步就会喘。我觉得不大对，那时候我一听起来就觉得不大对。我说你都什么时候咳最厉害？他说都晚上。夜咳，对，都夜咳最厉害。那时候我就看阿嬷的脚也肿肿的，我真的去帮他照一张胸部 X 光，觉得他心脏很大。那时候我就说你这个其实不是一般的咳嗽啦，你非常有可能是因为心脏衰竭的关系，所以他才会心脏看起来这么大，脚这么肿，然后因为心脏衰竭的关系造成肺充血，所以他一直咳嗽，所以他小心咳很久，有时候不只是肺部的问题，心脏也是有问题。像我有一个阿嬷，她也是在家里一直感冒完之后就一直咳嗽，那也是没有理他，想说吃药啊，喝水，医生跟他说多喝水就好了。可是就这样过了2个月，他都还是在咳，对，而且重点是咳的时候已经从有痰变得没痰了，到最后有一天他的左边的脖子肿起来，他才跑来找我看。这时候就照 X 光就发现很明显，他的肺部上面就有一个阴影，就是一个肺癌。最后跑到脖子是因为就是转移过去了。
所以咳嗽是一个可能就是提醒你说你可能已经有点问题，要去处理了。对，身体已经拉警报拉了2个星期，你还不注意它的话，麻烦很大。这个梅浆菌常见吗？在你们临床上？基本上我是身为一个妈妈，要跟大家分享。其实小朋友啊，最常咳，父母就很疼，心疼，对不对？可是呢，就会奇怪，就像他讲的，老大得了之后，为什么老二就来了又爸爸又谁又全家？对，全家很容易一起中。交叉对，那很多人都说啊，这个感冒啊，弄给团哈，一家人不是。如果你确定是梅浆菌的话，它就是一个潜伏期会1到4个礼拜，所以只要跟他在一起的，像幼儿园、军队、安养院，还有全中，所以只要他这个。梅浆菌它在他的身上，然后周遭的人抵抗力只要一差，就会被传染。因为梅浆菌很讨厌，你知道吗？就是它在前期根本就诊断不出来。就刚才丽华讲的话，一般像梅浆菌，因为要培养很困难，所以我们大部分都是用抽血来检验。可是抽血从你得到梅浆菌到你抽血可以检验出来，最少要2周。所以前2周是一个对，所以前2周是一个死胡同，只能用猜的。而且梅浆菌有一个很特别的称号，梅浆菌造成的肺部的感染，我们叫做会走路的肺炎啊。会走路？对，因为一般的人他如果得到肺炎大部分都是躺在床上。你看老人家得到肺炎他发高烧都躺在床上，可是梅浆菌不会它有个很特殊的情况，就是你看病人来照 X 光他肺都白掉一半部了，可是病人还走来走去。他只会跟你讲他咳嗽干，而且特别是通常没有很多的痰。另外就是他可能有点干咳，另外就是喉咙痛，他全身酸痛，他发烧会时有时无，咳嗽也是这个样子。可是像一般的梅浆菌大部分你不治疗，大部分也会好。可他为什么造成临床上的困扰我讲一直给你听，就是那个病人来我这边的时候，他妈妈把那外面的医生骂到臭头。对，他带他的女儿来给我看的时候，是因为其实他女儿是国小5年级嘛，他右边的乳房就长起来，他说这个有没有问题，他很害怕嘛。虽然他自己也知道可能是他女儿的乳房提早发育。那我看了之后我就说这个没问题。他跟我说，因为我在帮他女儿扫超音波时，他女儿就一直在咳嗽。我就问他小妹妹你有什么症状？他说就咳嗽啊，喉咙也会痛啊。我就想说我校园也有门，我说那我再帮你照一张 X 光好不好？他就一照，他右边的肺白掉一半。哇！我就看到小妹妹还这样走来走去，还这样走过去，我就说不对我再抽个血，我再把你转到小儿科去。小儿科医生一诊断出来就是梅浆菌感染。后来那个妈妈回来我门诊的时候一直讲说。我看到外面小儿科都关掉好了，以后我有感冒来看你们外科就好了，你们外科都可以诊断，为什么外面人没有诊断出来呢？我就跟他解释，我就说其实真的不是我们很厉害，只是刚好时间到了，你女儿下2周出来，刚好我很好诊断，外面医生其实不是诊断的不好，只是因为你时间还没到。所以除了这个时间各方面之外，还有一个大家咳嗽有没有那个声音？我们今天有5种声音带大家来听。第一种声音先让大家听听看，你到底是哪一种咳嗽？这不是抽烟的人吗？抽烟的人不是吗？对，这昂心啊，就感觉像脖子被掐住的声音。没有，这是 keyboard 这里，有没有？它有那个弹息的声音。有听过这样的声音？有。你看他的尾音，身旁的老烟枪啊，大部分都会这样子啊。老烟枪啊，咳很久，然后这个支气管应该都已经扩张的声音，有回音还会这样子，好像吸不过气。这种咳嗽应该是可能是一个气喘，或者是他支气管有慢性发炎的病人，然后他可能得了感冒之后，咳嗽就会变成这样。而且咳的时间点是不是很特定啊？对，可能有点，尤其是晚上，因为晚上的时候我们白天天气冷，气温比较冷，或者是你清晨的时候，这种声音会特别明显。对。所以就是这个夜咳。刚刚那个声音最明显就是大家可能要听最后那个声音，那个 HU 的声音。为什么会有那个声音？就是空气流过非常细小的空气道的声音。对，它就是所以因为你的气管会缩得非常非常的小，你因为又开咳嗽，要把那个气吐出来，就强力通过的时候就闻到 HU 的声音。这一般就是气喘或者是有在抽烟的人才会这样子啦。就是气管会慢性发炎的时候产生的现象。OK， 夜咳的话，基本上大家知道那个很难受就算感冒夜咳也是，就是你根本没有办法睡得好啊。对，因为我觉得像我们家的小孩就常在夜咳，而且我觉得夜咳很多人都以为说冬天比较容易，没有，我在我们家小孩反而夏天容易夜咳，因为他们很怕热，就自己把冷气都开到16度，然后我们家哥哥都有一个低温啊，都有一个没有，他自己都会开，然后他都不盖被子，然后最重要的是他会直接把电风扇往他自己头上吹，好啊，然后这个那个哥哥一咳嗽之后，妹妹也就跟着咳嗽，2个交叉感染，所以说每次都这样子，必须都要大概持续1个多月，我觉得真的很困扰，尤其夏天真的还比冬天还要更严重。这是什么原因？我们刚刚说冬天咳嗽
比较常跟感冒有关，可是夏天很多人就产生了，比方刚说的吹冷气啦，或者是夜咳等等，到底什么状况？只有晚上咳嗽，你感冒的时候会只有晚上咳嗽吗？不会，不会，所以通常不会是感染造成的。我们晚上睡觉的时候通常是躺着，平躺，对，平躺，所以就有可能有几个现象会让你喉咙会不舒服。第一个，有可能会有鼻涕倒流。哦，鼻涕倒流。对，第二个，你可能晚上有吃太饱啊，或者是消化不良，有可能说胃酸倒流。然后现在又是在踢足球，大家就会熬夜看足球，然后吃宵夜，喝啤酒，这个吃完了之后就去睡觉，这个就很容易会产生这种现象。然后另外那个像李大哥说，小朋友夏天容易严重，为什么？因为很多人现在小朋友都容易有过敏性鼻炎。台湾最大的过敏源是什么？是尘螨。所以也不只是跟冷气有关，跟他所处的那个环境，对，也会有关系。其实之前我当军医的时候，有个那个军医就非常非常可怜哦，因为我当军医我比较早进去，他晚我1年进的，他7、8月进来的时候，他一进来我们部队就开始咳嗽，连咳2个月。他来找我的时候，我那时候觉得非常奇怪，我本来以为他是想要偷懒，我想说连军官都想要偷懒，因为阿斌哥很喜欢诈病嘛，我想说他是不是在诈病，我就开药给他，所以我这么年轻的人没事在一直咳嗽咳这么咳，就他连续来找我3个礼拜哦，我就想说我怎么都医不好，我就有点害怕，因为他真的咳得很厉害，我每天跟他开会，他这么一直咳，我很怕我医不好他，然后他传染给我，对，后来我就决定把他带去外面的那个军医院去照胸部 X 光，对，他就照了一下，结果没有肺炎，就人家外面的军医也是开一般的那个感冒药给他，我就想说，你看吧，果然被我抓到，你还是有点在假装，因为没事嘛，我怎么照都没事啊，就回来他继续咳，就咳到他咳了快2个月哦，他来找我说可不可以开点止痛药给他，我就说咳嗽你吃什么止痛药？对啊，他就说他这边胸口非常的痛，我一压他真的快弹起来，哎呦，我就觉得非常怪，我就赶快带他再去照了第2次 X 光。一照他这边肋骨间断3根咳到对，那时候他马上就被那边的军医院收到住院了。那时候我就偷偷问那边的医生说，他为什么会肋骨会断掉？因为我从来没有听过咳嗽到肋骨断掉了。他就说，他也很少听到这样子，特别是他这种年轻人，怎么会骨松到咳到肋骨断掉？建新说他被霸凌啊，没有。我那时候想说，我那时候就问那边医生说，他会不会是骨癌啊，还是什么的？那边医生也跟我讲说，因为那边是学长，学长也跟我讲说，对啊，我也觉得他可能怪怪的，会不会这么年轻就得到骨癌？我看我们以后对他好一点。我说对，我看以后要对他好一点。有点良心。就住院，对，就住院之后去检查，所有做的检查全部做完了，完全没事。他真的是因为咳嗽咳得太厉害，咳到骨头。对，那后来才知道为什么，你知道？因为他回到医院的时候，他咳嗽就大幅改善。后来才知道，是因为我们军队的棉被不够干净，里面有很多的尘螨，对他，所以他是因为刚好到那个环境之后，造成他剧烈咳嗽，他一换个环境他就好了。对，所以环境很重要了。所以不能轻忽甚至咳到肋骨断掉还得了。好，部长，那中医怎么看夜咳？人讲哦，医生惊地少，对不？头最惊老，就困难呢。所以这个咳嗽它原因真的很多。那一般来讲，我们中医看也是从一个内因跟一个外因。那外因刚才大家都已经讲到，过敏性的。尘螨啦，或是灰尘，枕头、棉被，那内因的话就是它的寒邪比较重，特别是在晚上咳。那这个的话，像我们刚才有讲到，像我们最近踢这个足球杯嘛，对不对？大家都会喝个啤酒啊，吃一些炸的东西。那这种东西来讲中医来讲算是属于一种第一个比较燥热的，对，它会刺激我们的喉咙。所以有些人他吃完宵夜，然后睡觉，哇，他就开始咳了。好像这种话也会，可是小孩子的夜间的咳嗽非常有可能是一种气喘的表现，只是它的表现出来是用咳嗽，而且特别是在晚上。那当然还有鼻子的问题，鼻涕倒流。所以中医来看的话，也是跟肺，也是跟鼻子比较有相关。所以就会扫归眉就对了，扫归眉就为妈妈跟护理师，这个时候怎么办？其实我自己本身是耳鼻喉科，可是我一定要跳脱，我这个是传统我妈妈从小传下来这个中华民国人。民俗的记忆其实我们在护理上那时候有教一个，就是扣背按摩。然后我们对小朋友的话是喝完奶奶之后，不是要拍痰，对不对？把它拍之后，他就打一个打嗝，这个都是一个很好的。但是我们护理的美就是会延伸。后来呢，老师就告诉我们说，其实这个扣背一定要好好学，从出生的小孩到99岁活着的人都好用。我说怎么用？手稍微这样子一个杯状。他痰咳不出来，这样子咳不出来的时候，你这样帮他拍，然后再加上一个很棒的干咳其实发生的原因有很多啦，有些人连掏个耳朵、掏耳屎都会有点咳嗽。对，这个有，而且觉得他咳不出来，有水汽，这个需要扣背的。
生的小孩到99岁活着的人都好用。我说你怎么用？手稍微这样子。一个杯状，然后呢，你要帮他扣背的时候，记住一个重点哦。小朋友的话或大人都一样，但是小朋友我们可以让他直接有一个亲子的接触，让他躺在你的脚上，对，然后一定要垫一个枕头哦，让一个枕头，然后你就可以这样轻轻的，像我们在喝咩咩丸这样，趴着，对对对，趴着一个小软垫，然后呢，记得稍微有点倾斜15度哦，稍微倾斜一下，就是从下面的稍微由下往上，然后大概拍个小朋友嘛，大概都10分钟。我通常都说3岁以上的我们才会超过半小时，要不然3岁以下不要拍那么久。有时候小朋友你是丢来凶也你呐。会吐，对，会吐，然后再翻过来，大概就是每一次这样。那如果大人的话，我们通常就是要30分钟才有效。那我们现在呢，就请那个我们荧幕情侣，基本上呢一样。我们现在是模拟哈，他是躺着，然后呢这边垫一个躺着，然后有垫一个枕头哦，在这个上面让他稍微靠一下，然后一样。杯弓状，对，然后由下哈，然后从内，然后到外，然后从里面开始，有没有听到那个声音？不是这样哦，这样是很痛哦，对，是这样，一定要扣背的声音上来，然后这样子。那每一边都是最少要20分钟才会有效。老人家你就要当做按摩，不要那么用力，对，就不要太用力。对对对，那你如果说手酸的，就2只手这样也可以。所以原则就是从下端，对，下端这一端，然后往肩膀这个部分，对，到这个地方就是我们整个肺的部分。那你这样拍有什么功能呢？比如说我们以小朋友来讲，就是活化他的表面张力术。再来就是大一点的小朋友，我们也是帮他扣背，他痰咳不出来。这样子咳不出来的时候，你这样帮他拍，然后再加上一个很棒的哦，那个温水，让他再洗个澡。像我都习惯哈，小朋友只要有点咳嗽，我就让他泡温水澡，泡完之后就让他躺在床上。这个亲子之间的交流啊，就是把他扣背。那大概这样子后，他的痰哦，你会发现大概2个小时后，他就会咳出来。好，所以我们有5种声音，刚刚听到是夜咳哦，有可能跟气喘啦、胃食道逆流啦这些，或者是过敏性鼻炎这些是有关系的。再来呢，第2种声音，我们来听看看这是什么样的咳嗽声？有痰。感觉喉咙梗了，而且干干的，对不对？一直在那边 A 不出来的感觉。对啊，医师，我们解答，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他在做什么？他这是咳嗽吗？对，这个他在清嗓，准备唱歌吗？这个其实不是咳嗽。我们咳嗽的反应色是会从肺部这样喷一口气出来，这个才是咳嗽。它这个动作其实叫清喉咙，清喉咙，因为清喉咙跟咳嗽，其实很多人在门诊就会分不清楚。一来就跟医生说啊，医生我咳嗽咳好久，然后可是他到门诊都没有咳啊，对，我就会请他再咳几声看看，然后就有的人会是这种声音，咳不出来。对，再来听第3种咳嗽的声音，你熟不熟悉？哦，这个里面有气的感觉，感觉空空的，对，空的，好像没有痰，没有这个比较没有痰，可是就空空的，那声音有干咳，这的确是干咳而已。干咳其实发生的原因有很多啦，像我们刚才江医师有讲，我们所有咳嗽的受气在我们全身都有散布，包括甚至连耳朵，有些人连掏个耳朵、掏耳屎都会有点咳嗽，对啊，有些像是在肺部啊，或者是你肠胃道。横膈膜上面都可能会有一些受气，所以有些并不是只有感染才会造成你咳嗽，某些地方有点刺激的话，都会造成你干咳。所以可以干咳的话，平常咳1、2声还好，可如果是长时间超过2周、2个月，甚至1段3个月的话，这个一定要去找出来是什么原因。其实我刚才有讲说，医生哈，真正惊地少，真的是非常太多了，对。太多。那我这边就有一个经验哈，就是我们有一个大公司的一个财务长哈。他就是咳嗽，咳了大约咳1个多月。那在一个医学中心，不管是 X 光、CT， 好，就是我们电脑断层，甚至这个痰的培养，哦，几乎都做了，药也都吃了，甚至吃到类固醇，几乎都没有改善。那透过一个友人的介绍到我门诊来看，那其实中医在看这个的时候，就是它也不是一个细菌感染，也不是一个所谓的病毒感染，完全都没有。可是我们从他的生活，还有从他的工作压力上，知道第一个他说话很多。财务长嘛，哈，常常爱恭维亏灰，对不对？另外一个呢，压力大，晚上都熬夜，要看账啊这些的。那在中医的治疗咳嗽上面它会润肺。这个润肺大家应该都有一个经验，比如说大家吃的什么川贝枇杷膏啦，或是吃什么东西觉得会润喉。那在这个时候，我们根据他的体质，
帮他滋阴润肺，但是并没有帮他止咳。结果他的咳嗽，我们经过这个就1个月的治疗，他就好了。干咳就中医来讲，它会不会除了说没有痰之外，是不是有的喉咙会痒？这有区别性吗？这有区别性。一般如果是属于痒的，我们会比较属于风。比如说有些人，比如说像刚才那个李大哥有讲说，晚上他这个吹天风扇，他就咳了，对，喉咙就会有痒，所以这个的话大部分属于风咳。属于风咳，那还有一种是属于就是有一种燥咳，就是我们刚才讲，他吹了以后，他喉咙不太会痒，但是他还是会咳嗽，那这种的话就是属于燥咳，燥咳。那像不管是风咳或是燥咳的话，我们大部分都是对以润肺为主。好，那润肺你今天是不是带来了一道要教大家？有，因为我们的中药材里面有一个叫百合固金汤啦哈。那百合从古代的这个方剂来看的话，它就是对我们肺部的润肺是很有效的。那因为久咳以后呢，我们认为说要调整他的身体，所以我们也会固胃。那我们就会用莲子。莲子固胃啊？对，莲子也会固胃。那另外一个就是女孩子最喜欢的银耳。对，银耳。对，还有这个银耳的话，就是甜品就是我们讲的，它含有非常多的水分，所以它滋阴的效果也很好。那这个是为了配合说让这个整个的汤呢，它的口感很好，比较有润滑，非常润的感觉。那至于说我们的红枣啊、枸杞啊，这些都是帮我们搅胃的，所以你煮下去的话，就会觉得有点稍微干丁啊呢，直接用电锅，像这样子嘛，对不对？所以夏天的话，假设有人干咳，可以喝这个吗？那大家都喜欢把它冰到冰箱 ，OK 吗？我们基本上认为是不要太冰啦，如果是一般凉的话就可以，室温的温度就可以。这一道除了说润肺之外，还有什么样的好处？其实这个银耳就是我们美容圣品，对，美容圣品有胶质、胶原，它算是美容界的人参啦。哇塞！然后红枣又补血，对不对？红枣又补血，枸杞又补眼睛，大家可以喝看。超爱那个红枣跟枸杞，会不会太甜啊？或者是什么？没关系，我数蜜。它有甜，但是不腻。不会很甜，它的甜味你可以像红枣跟枸杞，你自己可以酌量的加减，这样子，对不对？很棒，对不对？像我们这种讲话很多的，不管主持节目或播新闻，我觉得它有点像就是喉糖那种润润的感觉，就像你刚刚讲的，喉咙会比较舒服一点，但又不会太腻，因为有的东西会让你觉得好像很腻。因为其实它的甜味都已经够了，而且这种甜味是非常天然的，所以你喝下去你不会觉得很干，而且不会觉得想要咳嗽。不然有时候吃太甜的会容易咳嗽。我们刚刚喝到的甜是自然甜，对，自然的红枣的甜。对。好，接下来第4种声音，我们来听听看，这又是什么样的咳嗽声呢？觉得有水汽在里面的感觉，这个有重，这个有，这个有，而且觉得它咳不出来，有水汽，这个需要扣背的，对，这就一定要扣，这有粘住，而且这应该有黄色。好想跟他一起咳哦，不要咳，来，多来几杯，来，多喝一杯，多喝一杯。这种声音大家听起来好像有痰，然后现在说有水汽，这到底是不是我们一般所谓的湿咳、痰咳这样？它就是我们气管嘛。我们为什么会有痰？就是因为我们气管跟肺部可能有点被外来的细菌啊、病毒侵入，所以它在对抗，所以我们黏液就会开始变黏，因为有些免疫细胞跟病毒、细菌都会那个一些死亡的一些残骸啊，所以我们咳出来的时候，痰本来有可能是白色，对，那如果变成淡黄色、黄色甚至绿色。表示可能真的是发炎的有点严重。这种可带痰的声音，大部分的我们医师都会联想到，应该就是一个感染性的症状。感染性，所以可能是跟感冒比较有关，肺炎、鼻窦炎等等。甚至对，因为你的鼻窦炎可能鼻窦炎就是我们鼻窦有发炎，鼻窦炎就是黄鼻涕会往后倒流嘛，有可能咳出来的话，你的鼻涕其实是就是你的痰。对，这个都是。那陈医师，所以通常你们在看诊的时候，我们刚刚说时间咳的时间，对，然后有没有痰，这是一个重点，咳的声音，还必须要告诉你们什么比较好判别？一般一个咳嗽的病人来我的门诊，一些简单的一些症状要去寻找，第一个就是他咳多久，什么时候会咳，然后第二个就是咳你有没有痰。痰的颜色是怎么样？量多不多？除了咳嗽之外，有没有一些其他症状？像是发烧、喉咙痛、打喷嚏、鼻塞，或者是你有一些鼻涕有带血，这个都有可能有点问题。第三就是你有没有在吃一些其他药物？对，像是某些高血压药物，就有可能会有一些咳嗽的副作用。因为很多病人就是医生有时候在开一些药的时候，他不会直接跟你讲副作用。因为我们这就有个病人，他就是到我门诊的时候，他就跟我讲说，他
最近一直咳嗽，咳了3个多月都没有好，我就开始把他的那个药打出来看，因为现在有云端病历嘛，我就一看，我就看到说，哎，他有看心脏科，对，那我就看他吃的那个降血压药里面就有一种明明会引起咳嗽，我就问他说，你有跟你的那个心脏科医师讲说？你最近在咳嗽吗？他说咳嗽为什么要跟心脏科医师讲？又跟他没有关系。对啊，跟他没有关系。心脏科看我的心脏，看我的高血压，跟咳嗽有什么关系？病人他会拿个卫生纸说啊，张医师，这几我塔多少少一糖，这样对，我的病人那是比较有经验的，比较有经验。他说哎，看起来都泡泡的，用拇指直接按在这个地方。其实大家如果用力的话，你会觉得有点痛，而且这个是有实证医学的证实。可是我用力按哪里都痛哎。他说咳嗽为什么要跟心脏科医师讲？又跟他没有关系。对啊，跟他没有关系。心脏科看我的心脏，看我的高血压，跟咳嗽有什么关系？对啊，我说没有呢，你开了这个药非常有可能会引起咳嗽呢，你叫他回去换个药，换掉就没事了。那如果就湿咳来说，中医怎么看？痰的颜色如果是偏向黄的，而且浓稠的，中医认为是比较属于热咳。所谓的热的话，就是可能是有感染性的，不管是病毒或是我们细菌性的感染，这我们可能就要小心。那有些痰是比较稀的，像我们都会问他说，甚至有些病人他会拿一个卫生纸说啊，张医师，这几我塔多少少一痰，这样对，我的病人那是比较有经验的，比较有经验。他说看起来都泡泡的，然后是比较轻轻的，像那种的话，我们中医比较属于寒咳。对那寒咳的话，我们中医的处理上，当然药物上会有一些差别就是比如说我们刚才说比较用一点比较温的药，那如果是比较热咳的话，我们就要使用一些比较清热解毒的药。那这个是我们在判断这个痰的颜色，当然还有它的浓稠度也会有一些不一样。这样好，所以都要观察，告诉医师哦。接下来第5种咳嗽声，大家来听听看，你知道这是什么吗？这种小朋友，这小朋友啊，哎呦，心疼啊！好揪心哦，快要咳不动了，咳不动了。对，好想帮他咳哦。咳没力。哎呦，怎么会这样啊？它也不是HIV哦。这个蛮特别的，其实就是小朋友很容易有一些特别感染症，像是这个可能是一个百日咳的咳嗽声。百日咳，对。可是不是大家都打疫苗了吗？一般来说，我们的疫苗现在来说，目前提供的保护力大概就是5到10年。对。有些就是会过保护力啊，然后所以有的是要补接种，对。所以百日咳的意思真的是咳超过100天哦，就是大概2-3个月这么久嘛？对，它有没有什么特殊性？都会那么久。然后到百日咳就是第一个，因为小朋友如果得的话，他的痰液会比较粘稠，然后他有可能会把气管啊、肺泡什么塞住，所以看得出来就是小朋友就是咳嗽的话会觉得很紧，他咳的话就是会觉得有气管真的有缩小，然后有会咳不出痰的那种感觉。对，而且重点是他咳会很用力，因为他要想要把它咳出来，然后呼吸的话就会比较急促，甚至像江医师讲的咳断肋骨的话，这个都可能有发生过。对，不过大家不用太紧张，因为一般的百日咳就是在那种小朋友才会比较严重啦。对，大部分如果是我们得到的话，大部分都会自己痊愈啦。大人的话也会咳成这样吗？像刚刚比较少，也比较难。但是一些老人家，如果他咳嗽真的咳超过2-3周，你就真的要小心，带他去医院看一下，因为这也是一种细菌感染，也是要用药。像我们刚才讲，有时候小儿咳啊，对不对？咳在儿身，痛在娘心。那在这个时候晚上呢，比如说就医又不方便，下着大雨怎么办？我们就有一些穴位，对，我们还是我们除了扣背以外，还是有一些穴位可以自救，可以自救。那我们这边教一个比较简单的，就是选2个穴位。第一个穴位呢，我们叫做鱼际穴。鱼际穴呢，刚好在我们手太阴肺经。好，我们手太阴肺经是从这边走，刚好在我们这个鱼际肌。我们这个鱼际肌呢，就是胖胖手。对，这个胖手。小鸡腿那里。对，小鸡腿这个地方，刚好在我们的第一掌骨的中间。好，我这边有点一下。那这是我们的鱼际穴，用拇指直接按在这个地方。其实大家如果用力的话，你会觉得有点痛。对，有点酸痛。对，这个穴是止咳，而且这个是有实证医学的证实。可是我用力按哪里都痛。对，需要特别应该是说这个穴位它会特别痛。其实穴位的地方它是会比较就是特别的酸痛，会如果针扎下去的话，那就更酸痛了。好，像我上次在我们的门诊里面就有碰过一个西医师，他是来学习针灸的，结果他自己就气喘发作咳嗽，那我们就帮他扎鱼际。
马上止住。 OK， 这确实是如此。所以家长可以帮小朋友按，再教一次好不好？对，来，好，就是我们胖胖腿这个地方，在第一掌骨的正中点。好，我们鱼际穴。好，那第二个穴呢，很简单，我们就双手虎口交叉，列缺。对，列缺穴。好，平平的，你会摸到有一个凹陷的地方，这个地方叫列缺。这个列缺这个穴的感觉不会那么明显，但是我们可以按压这个穴位。那这个穴位，我相信妈妈应该都会知道，这就是我们妈妈手经常痛的地方。妈妈手经常痛的地方。所以按哪一只手都可以吗？对，两边它是对称的。对，那虎口交叉只是告诉你说这个大致上的位置在哪里。好，所以观众朋友就是两个虎口交叉之后，你的食指按到的这个位置就可以按了。对，没错，这就是列缺穴。对 ，OK， 好，那你还有一个小吹风机，这是要做什么的？这个吹风机的话，就是有的时候我们刚才不是有讲一个寒咳，比如说你刚才淋到雨啊，像我们这个有时候突然下午一阵大雨下来，好，寒咳的时候，我们有一个非常简单自救的方法。我们就拿我们的吹风机，对，好，沿着我们的当然就是要好安全距离啊，好，不要烫伤，对，那我们就是在我们的手太阴肺经，也就是我们的手背肺经，好，内侧的偏外侧就是桡侧，好，比如我们手如果这样放就是桡侧，所以我们就这样吹，大约距离10公分啦，不要烫到，不要烫到，顺序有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就这样，顺着也可以，逆着也可以。主要就是刺激到我们手太阴肺经。所以如果淋了雨，不要到咳嗽感冒，也可以吹这里做保养哦。对，它这是做保养的。好的，对对，这是我们可以自救的。当然，如果你咳嗽一直这样子，像我们刚才这样咳了2个礼拜以后，当然不能这样吹来自救，一定要去看医生。需要用负离子的吗？如果用负离子的，当然会更好，可是成本会很高。好，所以有很多很棒的好方法哦，而且你可能还听过这些方法。第一个，喝牛奶会生痰，小朋友尤其在咳的时候，都觉得说，好像不要再让他继续喝奶，不然会更严重、更咳出来。这到底有没有道理啊？这其实是比较没有根据的。喝牛奶会让你的口水变得比较黏，我想大家都应该很有印象。对。可是它会不会让痰变得比较粘稠的话，目前没有什么科学根据。然后要怎么改善？我们应该让小朋友多喝水，应该就会比较 OK。所以还是可以照常喝牛奶，只是喝完牛奶让他喝点水，对，漱口喝水这样就 OK 了。好，第二个感冒喝鸡汤有效吗？妈妈都知道，我都喝鸡汤。对啊，我都用鸡汤啊。我觉得鸡汤蛮有效的。可是我觉得应该是热热的那个感觉，当然是有点温热啊，对，让他觉得比较缓解吧。我个人的感觉是，可是我们也都会用鸡汤去止咳。对，一般来讲，我这边要补充，就是喝鸡汤它的好处就是我们民间的传说啦。那我觉得真的是很有效。它就是说有钱人喝鸡汤，没钱的喝姜汤。我们小时候都这样讲。那感冒的时候，如果你不是就是我们讲的说不是肺炎，也不是链球菌，比如说这些口水，这几个简单的感冒的时候，你早期反正先喝点这个鸡汤。那喝鸡汤，因为它本身是美国科学家研究的他说里面有一些成分可以来抑制我们那个白血球，所以呢，它就可以让它不会发炎现象，所以真的是有效。那在我们的理论来讲，就是说因为鸡汤里面有一些营养分嘛，对，所以你感冒是不是最虚弱？是不是补充氨基酸？对啊，你蛋白质氨基酸是不是来了？是不是身体最需要抵抗力？就可以去跟他打仗，所以我是觉得还蛮有效的。OK， 而且要热热的，千万不是喝冰的。好，感冒喝鸡汤，那这个穷人喝姜汤哦。没钱呐，没钱，我们也很爱喝啦，千万不要说穷人的没钱喝鸡汤。对，我想要问的是说，有时候又会觉得说这些好像很燥，会缩起来，到底什么时候能喝，什么时候不能喝？以姜汤来说，以姜汤来，其实我们姜就有分所谓的就是一般的姜，比如说我们炒菜用的姜，那有些是所谓的老姜，像我们的姜母鸭的那个姜，就是它怎么样，它又去炒过又爆过的。对，像那种的话就是属于比较燥的，它就很燥。其实基本上我们的生姜大部分都是属于温的，所以各位看到我们夏天的时候会喜欢喝冬瓜汤，对不对？但是冬瓜汤里面一定会加生姜，一定会加生姜，它就是作为一个寒凉热的一个平衡。好，那我们刚才讲到说。我们在比如说我们刚才突然淋雨啊，或是你的感冒初期刚开始，像我们刚才听到说它的痰是比较轻的，比较白的，那这个是我们中医来看是比较属于寒，所以这个你看在古代的时候说，或是我们的家人马上帮你煮一碗姜汤，对不对？那这个姜汤呢，我们不是用老姜，只要不用老姜就可以了，对，普通的姜就可以了，稍微加一点红糖，然后煮来吃的话，煮来喝就会驱寒，甚至有驱寒降逆止呕的作用。
对，好的是这样子。再来，巧克力是止咳神器。刚建新看到这一点的时候，眉头紧皱。不是，因为我觉得这是不合理的，因为人家不是一般说你吃越甜的东西你会腻，然后你就很容易咳嗽嘛。我觉得我好像也会这样是我心里作祟吗？对啊，巧克力会有用吗？这好奇怪哦。这个倒是真的呢，因为在前2年的时候，英国他们才用这个巧克力放在他们的止咳药水里面，叫做 Unicoff，而且非常的有效。这一定很好喝哦。这还好。只要当爸妈，你到夏天大家打招呼都不是问你说你假爸呗，都是说你可以贴3伏贴啊呗。爸妈界都会传说说，那个好像贴了之后你终身都不会感冒。左边做完我们就换右边，也是一样。搓多久？哦，不用，就搓到你手酸就可以了。前2年的时候，英国他们才用这个巧克力放在他们的止咳药水里面，叫做 Unicoff，而且非常的有效。这一定很好喝哦。这还好，因为它只有占20%而已，它其他的80%还是一般的那个咳嗽的感冒的糖浆，它是加了20%的巧克力。为什么它要这样做？因为它要使用巧克力里面的可可碱。可可碱这个东西它其实可以抑制周围的迷走神经，所以它也可以抑制咳嗽反射。另外，它为什么要用巧克力？它还告诉你说，那巧克力不要太大，就是它为什么要做成像糖浆的样子？就是因为巧克力有点粘稠嘛，所以它糖浆喝下去之后它那些巧克力会粘在你的喉咙这个附近这个地方，所以它就可以保护。假设你是一般的一些病毒感染或怎么样，你是咽喉的病毒感染的话，你这个粘上去的那些巧克力会保护你的喉咙，不要再被这些病毒侵袭，它就比较不会引起咳嗽。所以它有2个作用，一个是巧克力本身粘稠的会盖在这里第二个就是巧克力里面含，特别是黑巧克力里面含里面的可可碱，它本身就有抑制周围迷走神经的作用，它就可以抑制你的咳嗽。好，再来就是橘子跟柳丁啦，大家应该听过说，咳嗽的时候吃橘子好像太寒，可是又说可以烤，对不对？这个我有经验，因为每次我太太我重感冒的时候，她都会烤给我吃。她就是那个橘子，然后洗一洗之后去农药之后，然后那个蒂头去掉，然后就放在那个热水里面泡5到10分钟。好，然后开始用挖的，那中间那个芯挖掉之后，用加盐进去，然后再用锡箔纸，然后进去烤箱大概烤。我觉得我自己吃的有效我不晓得说而且在网络上都说它真的是感冒的一个圣品，而且中间还要加盐哦。事实上，我们橘子是属于芸香科的植物。那芸香科的植物有一个特点，就是它的橘皮，它的皮，它还有所谓的柳橙素。那这个除了柳橙素以外，还有一些就是维生素。那这还有一个就是它含有一种就是挥发油，所以大家如果把那个橘子稍微把它剥开的时候，会有一种香味，而且还可以泡澡嘞。对，还可以泡澡像我们中药有一种叫做陈皮，陈皮就是把那个就是橘皮嘛，就是把这个橘子的皮把它剥开以后，不管是风干还是烤干，就当做是一个，然后把它切得很碎，我们泡开水，就像刚才那样，可能是用针啊，对，然后直接喝，那这样的话可以润喉，然后可以化痰。甚至到最后还可以止咳。我想我们刚才有讲过，我们的咳嗽大致上我们先分为风寒咳跟所谓的风热咳。那风寒咳，大家一听到寒这个字的话，我们就知道说我们必须要用一些比较温的食物来去跟它制衡。所以呢，我们就有一个生姜加上红枣，或者是用一些红糖。那如果到中期咳嗽，就是说它的痰是黄色的。而且比较粘稠的话，那我们就必须要用一些比较凉性的中药材，像我们的桑叶还有菊花那因为味道的关系，我们可以加一点点的冰糖但是不用太多这是第2种。那第3种就是所谓我们刚才讲的百合固金，就是说它久咳很久，那我们就是有一个百合固金滋阴润肺的，还可以加梨子哦。对，雪梨的话也可以，比如说你把莲子去掉，我们换上雪梨也可以。OK。那最后一个就是大家经常会使用的罗汉果跟胖大海。那罗汉果跟胖大海这2个人呢，刚好是一个就是好像什么一个兄弟，一个兄弟一个罗汉果，一个胖大海那罗汉果有一个非常的一个特性，就是当我们把它剥开以后，这样的话它大部分会有4瓣。其中有一半呢，我们大约泡个500cc 的温热水，它喝起来就是甜甜的，所以你就会觉得非常的润喉。而且它这种甜呢是可以它是可以用在代糖的，就是糖尿病的病人是可以用的。对，了解。那胖大海呢？它这个为什么叫胖大海？就是说它这个种子会变胖啊。对，直接弄到热水一冲下去，它就整个胀起来。真的，对，就是用
水壶装啊，一下就嘣，对然后我都喝不到你很常你很常去 KTV 哦，那就是主持人太贪心了。其实我们一般只要放2、3颗，它就整个就膨胀起来。所以胖大海它有一个俗名，就是我们一般称它为叫大发。对，就你只要给它1颗，它就整个就大换了，大换。其实罗汉果跟胖大海，它主要会使用在我们喉咙干，而且比较属于热性的喉咙痛或是润喉的时候用的。那如果是感冒初期，我们就不太建议我们的听众使用罗汉果跟这个胖大海，而且因为这两个果实它比较偏寒性。OK。就是有些观众朋友他是会容易拉肚子的，我们也不建议说他就是喝很久，那可能喝个1、2次就好了不要太常喝。所以这个其实还是有一点它的区别，不然其实有很多病人就说啊，我胖大海跟罗汉果都喝过了，可是我的喉咙还是很痛还是怎么样？那可能就是它的形是不对的不对症这样子。好，那其实是很多人咳嗽的时候就想说赶快吃止咳药，但是这也不能太早吃嘛。没错，止咳药它一般现在的止咳药都是作用在我们中枢，就刚才讲，我们会咳嗽就是从脑部，然后到我们的经过神经，然后到我们的肺部嘛，然后我们用力咳嗽。对啊，一般来说，什么时候容易咳嗽？当然就是感冒的时候。对，感冒又会有像刚才讲的有痰、浓痰、黄痰，所以你如果把浓黄痰我们又加那个就是强力止咳的话，你的痰就排不出来。排不出来会怎么办？你的气管就会越来越窄，会被痰给占住，肺泡最后就会被整个痰都积起来，甚至就慢慢会可能有肺炎的现象。哇，对，所以一般感冒的话，通常是5到7天左右的时程。对，所以这5到7天到后期，你可能痰渐渐的从黄变成淡黄，然后变成白色的时候，我们可能你还是有点咳嗽的现象，我可能就会给你止咳药。可是如果你是初期，然后痰很黏、很稠、很多的时候，这时候吃止咳药是比较不适合的。对，就有点像说拉肚子的时候，大家止泻的不得了了，就在里面一直搅了，一直滚，就被关在里面。对，好，那还有个老祖宗的智慧，这个爸爸妈妈夏天的时候都会特别注意，说有3天要特别注意。对，我觉得你知道，只要当爸妈，你到夏天大家打招呼都不是问你说你假爸呗，都是说你可以贴3伏贴啊呗。可是你知道吗？其实3伏贴你要见到他本人并不是要看时辰的吧？你要在3伏贴里面去贴3伏贴，所以说要看时辰。你像我们家的小孩就贴过，你知道为了那3天对洗那常常都要请假去贴，所以说它不是那么简单的，然后贴了一阵子之后，我们真的也没有那个耐心了，所以没有贴完啊，没有贴完，真的。可是，一般真的，大家爸妈界都会传说说，那个好像贴了之后，你终身都不会感冒。我们听起来是这样啦，所以会觉得说一定要去贴。部长跟我们说一下，这到底以今年来讲是哪3天？有这么神吗？贴了1次就一劳永逸？根据最新的研究报告这是有实证医学的证实，就是3伏贴，我们中医界已经登了非常多的文章在国际型的杂志上面，是目前来讲是认为说小朋友小朋友对小朋友那因为他是做就是不管是小朋友还有大人他都做，后来我们发现是小朋友贴3伏贴的效果是最好的。所谓小朋友，你是指几岁以前？大约是18岁以下。OK， 对，大约18岁以下，18岁以下的，我们在3伏天来做3伏贴的话，它的效果是很好的。来跟大家报告一下，今年的3伏天7月17、7月27跟8月16，对，因为每一年其实状况不太一样嘛，对不对？好，那是贴，通常你们是怎么个贴法呀？那我们一般来讲我们背部的经络我们属阳，所以我们有一句话叫做背为阳，背为阳。那背部的经络，特别是膀胱经上面有非常多的一个穴位是跟我们的脏腑有关的。那其中跟我们这个呼吸道比较有关的，就是我们的肺腧，还有大椎穴，还有膏肓腧，还有一个肾腧。那我们就是在这几个穴位呢，贴上我们的药饼，就贴上我们的药饼。那我们这个药饼呢，大致上是长这个样子，大致上长这个样子，那我们就会制作好，然后我们就贴上去。那
那刚才就有人讲说，哎，他都要排队排好久，对啊对不对对啊？好，其实呢不一定要在那个3天，我们顺应这个工商业的社会，爸爸妈妈都放听起来很商业，咱们更专业一点。而且小朋友，爸爸妈妈都要带他们出国旅游哈，所以呢没有办法刚好在那3天来贴。其实只要在暑假的期间。比如从7月1号到8月31号，在这个中间，我们只要选3次的时间，大约一次贴的话就隔10天，大约隔7到10天，这样的话就可以。那千万大家不要说啊，因为那个是自费项目，不要说啊，为了不升级，对不？大概顾也靠好，其实不会，大约贴2个钟头效果就有了，所以要赶快撕掉，不然就有一些副作用。这个刺激性真的非常强，因为我自己贴过一次，贴到之后好像整个背部烧伤一样，人家以为我去拔罐，真的整个过敏。贴太久了啦，没有，我只贴2个小时，我只有贴2个小时，那是因为江医师超过18岁了。好，所以如果觉得说贴是可能是一种选择，那另外如果没有空的人或者没有去预约的，部长告诉我们说，1条毛巾也可以帮我们搞定哦，类似像3伏贴一样。那因为我们刚才在讲的时候有讲说，我们背部的话是背为阳其实我们的老董事长王永庆董事长，他非常喜欢做这个所谓的擦背操，透过背部的穴位来刺激我们的阳气产生。怎么做？好，那很简单，我们就拿一个普通的毛巾，一样好，我们就。不管左边开始还是右边开始，就像我们在洗澡的时候，我们涂了一些不管是肥皂还是沐浴乳一样，以后呢，我们就上下的做，然后我们左边做完，我们就换右边，也是一样。搓多久？不用，就搓到你手酸就可以了。不会。那各位应该有一个经验如果你洗澡的时候，你背后如果说用这个这样擦一擦、弄一弄的时候，你会觉得很舒服，是因为刚好是刺激到我们背后。那为什么要左右都弄？因为我们膀胱经是刚好是2条，左边有2条，右边也有2条，所以刚好就可以刺激到我们膀胱经上面的穴位。那肾腧穴呢？肾腧穴的话很简单，那我们就是毛巾操，我们要这样子。变成在腰部。用环状的。对，就环状的。哇，今年夏天大家的背会很漂亮。对，所以你正面就背面这样做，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横向。OK。横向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刺激到我们背部膀胱经的穴位。那也不用管什么几月几号要做，这就是平常我们可以做的，对，平常就可以做了。那夏天特别有效果啊？对，夏天，因为我们夏天事实上我们中医是讲是天人相合应嘛，所以在夏天的时候，我们最需要怎么样培养我们的阳气出来？这个阳气出来以后，留着到冬天去对抗寒邪。哇！所以为什么叫冬病夏治的原因在这里。OK， 所以冬病夏治原来1条毛巾也有帮助。今天大家就可以开始来试试看喽。然后洗澡的时候有点噜啦啦的感觉，记得腰部这边也要来加强一下。好，所以我们今天学到了很多。咳嗽超过2个星期不要轻忽，可能跟心脏有关，跟这个癌症方面都有关系。那刚听了好多的声音喽，大家比较有概念喽，所以也知道说怎么样跟医师沟通，还有对症下药。咳嗽很麻烦，就希望大家可以赶快把这些都治好，然后让身体更健康，健康一点点。我们下次见喽，拜拜。